维特王看见没？可惜啊，你又不在。每次吃好的你都不在。你在录吗？对啊。传上去啊。拉瑞跟维特王打个招呼。你好。你好。打个招呼。你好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要照一下。太好吃了。太好吃了。维特王，你看人家橙子，你吃的多开心啊！